大家好，欢迎来到弗莱布尔小镇的节目。今天是2026年1月1号，星期四，得到新年的伊始，小郑在这里携全家祝大家这个元旦节快乐，大家都阖家幸福。作为这个2026年这个1月1号这个新的一年开始，我们首先先回顾一下这个去年一年都发生了一个什么，然后再做未来的一个启程啊。这期其实并不是给大家水视频啊，其实我觉得这个复盘一下自己的过往，其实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就其实我们这个频道在2025年这个2月份的时候，其实就开始做了，但其实那时候更新的并不是很快，内容方向选题也不定啊。就其实当时这个博主也是这个雄心万丈高楼起一心只想做自媒体，然后这个就开始做了这个加密货币的内容啊。博主哼哧的做了2期之后，我发现这个反响非常平，然后这个博主就放弃了。当时其实我感觉，因为一个是长篇比较难做，再一个是长篇做起来比较费劲，而且时间周期比较长，再加上这个流量不佳，所以就让博主断了这个做长篇的这个一个念头，转而就做一些这个比较取巧的一个办法。刚好当时博主在这个频道其实看到油管上面当时有一段时间那个推的就国外那个女性，就国外这些女生确实是非常的会擦边，而且她们自媒体是比国内发达的，她们就做这种 breast pump tutorial 这个系列的视频啊，就简称就是中文就是这个吸奶器，就母乳喂养的一个视频。这个我看真的爆火，不管是哪个这个新人上来，新频道上来，随便发一个视频，这个播放量就5万起步。但其实大家想看那个内容就那么几秒钟大家懂得都懂。再看一下不同女性的这个 breast，然后这个就博主当时心动了，就全力去干这个东西啊。但是其实我是一个男的，我怎么干这个呢？那其实也没办法，这只能这个二创别人的。再加上我这个解说，因为我知道这个油管其实不鼓励这个直接搬运，其实直接搬运这个频道必死，而且是你申请这个 YPP 播放，那肯定也是不过的，就申请 YPP 门槛。所以这个博主就在后面加了一个自己的解说，但这个就你想象一下，就这么简单一个吸奶器 how to use， 就怎么样去使用，那博主能把这个玩意儿能讲100多期，这非常夸张。然后就在这个的时候就收到了频道里有2个最忠实的一个粉丝，一个是You know baby， 他在美国，再一个就是这个一个英国的一个老外，当然都非常和善。自从我不做那个系列频道之后，他就再也没有关注我这个频道了，这个是后话。但是其实做这个，其实我最开始以为他这个频道是不违规的，但其实做这个其实是在油管上面，这个哪怕你这个教学类、科普类视频，它其实也是有极大这个擦边的风险，而且那个其实是漏点之后就直接被这个社区判定为这个黄牌警告，就博主吃了这个有生以来第一个这个社区警告，那真的是非常坑啊！他连续有3个月，他虽然这个明面说这不给你降流量，不给你降推荐，但是其实你只要一吃这个版权警示，或者是吃一个这个社区警告你这个频道这个流量就直接断崖式下跌。博主记得当时我其实那个频道一天长视频播放能有这个几千上万，但是自从吃了那个这个社区警告之后，博主这个流量就断崖下跌，直接就下降了这个个位数和这个几十位数，这就非常坑啊！就博主当时就放弃了做这个频道的念头，然后就把那个视频全部跟 breast pump 有关的全部都删完了，删的就像当时就剩20多期节目了。这个其实没办法，这其实无解之后，然后博主这个又另辟蹊径，那隔了3个月之后，博主又选了一条路，就是干这个就相当于这个中国大陆社会纪实的一个纪录片解说，就相当于是先放一段这个别人这个纪录片这个素材，放完之后，然后加上这个评论，但是这个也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坑啊。那博主当时就放了一个人这个纪录片，然后就直接被那个版权方直接就给我吃了一个版权警示，这就直接坑了。这频道再死3个月，你想象一下，这就连续死了3个月，这就真的让博主非常崩溃啊！博主当时就后来这个好久没有做了，也是再删了一波这个视频，删的不是这个全程不是博主非原创的这个视频，就全部删掉了。然后就转去做另一个号其实有点这个搬运擦边性质，这个赛道具体不说，但是这个号其实相当于是我当年21年还是22年3月份当时开始做的一个频道，当时其实对这个韩国的这个
女团比较感兴趣，所以那个频道里边发的都是这个关于这个小姐姐跳舞还有这个女团类这个赛道。但其实这还有个深坑啊，为什么这个当年22年做了一段时间，后来不做了，就是因为这个频道当时我记得当时干了这个6个月的一个搬运，最终搬运超过这个 YPP 门槛，就4000小时播放加上1000粉丝。但这个有个最大问题就是这个全部音乐侵权，YPP 这个审核员一看也是那个你就直接搬运，就判定你这个不过，所以那个频道博主一搁就是从22年这个搁置一搁就搁了这个3年半。但其实所幸的是当时博主那些视频都没删，这个玩意儿也没人给我发这个版权警示，所以那个频道也是后续也一直在涨粉，持续涨到这个1万多。这今年在这个频道死了之后，博主就移驾到那个频道去继续干这个视频，把以前那个视频全部上完，然后博主在这个油管上又发现一个非常流量爆炸一个赛道，就模仿那个赛道去干了能有1-2个月2-3个月，也是干到这个 YPP 门槛。那个博主干的是纯短片，这个纯短片真的非常难，博主曾经一度想放弃，因为他这个是比这个长片非常门槛要求非常高，他这个只要求你3个月达到1000万播放，就相当于是3个月你要干这个4000万播放一个播放量。其实我们算了一下，平均你这个相当于是一天就要干这个50万播放短视频的一个播放，这其实非常夸张。除非你能干一个爆款视频，一个视频直接给你干过这个 YPP， 但是你要看这个短片堆量，因为你也不知道你这个短片哪个会爆炸，会这个成一个爆款，所以这其实就是一个博概率问题。然后这个博主终于在这个3个月内靠这个短片过了这个 YPP 之后，然后盈利，收这个 AdSense， 填这个账号，然后谷歌寄这个PIN码，然后你收到，这其实也是一个非常漫长的一个过程。就这里边也有很多这个深坑啊，如果有粉丝感兴趣，欢迎那个在这个评论区扣出来，填那个PIN码、收PIN码，还有这个 AdSense 那个就相当于是邮件的报税格式表，这个怎么填，这其实都是有很大这个学问的。欢迎这个写在这个留言评论区。然后这个就到这个收益的1个月，就油管这其实短片这个水分其实很大。其实我问了其他这个同行从业人，他们并没有说这个有很大差距，但是我这个这个收益比就相当于是油管后台的那个统计这个你收入的金额和这实际的 AdSense 这个收入金额，它其实差了是个10倍。第1个月博主在其实以前的这个视频节目里边也给大家说了，我第1个月这个相当收入就100美金啊，这其实也是800多这个人民币，这其实也是还可以啊。那第二个月是重点，第2个月其实干了能有900多美金，但是这其实最坑的一点就是油管这个账期啊，它其实非常长，它账期相当于是有这个2个月时间，2个月之内就你这个钱没有打到这个你的这个银行卡上，只要在这个 AdSense 里边，你知道这个频道违规了，掉了这个 YPP， 它依旧可以把你这个钱给你收回去。所以这已经到了这个 AdSense， 只要没有到你这个银行卡上，这个钱都随时有可能被收回。所以我看有很多人问这个就很多这个突然掉 YPP 这个钱到底能不能到他这个国内这个银行卡上，这其实有很大这个说法，就只要你这个期限啊，在你这个 AdSense 上边没有到达这个给你打款这个日期内，你从申诉，它不是有个7天这个期限，你这个掉 YPP 加上这个7天期限，如果这个时间满足不了这个谷歌21号给你打款，那其实相当于你这笔钱其实就谷歌就给你回收了，它并不会打到你这个账上然后这就其实就非常坑啊，博主其实就损失2个月这个钱，这真的非常惨。那个号现在也是突然又吃了一个版权警示，我真的非常不理解。他这个号也是到这个明年3月份这个才能起死回生啊，这博主又得重新删一段视频，把我那个4万粉丝那个号去抢救。其实你看这个博主当年这个入这个 YPP 也是靠一个30万粉丝一个博主振臂或者说小的们干油管非常有前途来跟我一起干，但其实他的学员现在同期干了那么多，其实真正能赚钱的非常少。而且你看我说这个油管这么坑这么多，这现在是所有的坑都得自己踩遍，你永远不知道这个坑在哪里。而且这个收益也并不是你想象那么多的，但其实也不是你想象那么少的。就是你如果靠之前这些博主说的这个地理套现，你生活一个非常这个消费比较低的地方，去干油管绝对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出路，比你这个如果在一个18线县城你找不到一个好工作，又出离于体制之外，那确实没有什么这个好的收入。其实油管是一个不错的，而且它一个不依赖于地域。然后现在这个频道又过了这个解禁期啊，然后我们现在又开始回归做这个频道了。在这个2026年1月1号的这个开始，就博主刚才回顾了那么多这个过往，就想给大家说，就是从2026年1月1号开始，博主在这个频道
未来会持续给大家分享有价值的内容。因为博主也是想通过这个有个想法，因为我们未来想做一个这个数字游民啊，这其实目标愿景非常伟大，也是从这个号作为一个出发点，就一步步给大家分享如何成为一个数字游民。这是比如说你这个工作方式、你的生活理念，还有这个想法，包括你赚钱的一个方式，还有你怎么去赚这个全球的这个钱，你怎么去打造一个线上的一个这个收入渠道。我们下一个视频会给大家先分享，就是身为这个大陆人，你如何先搞一张这个国际银行卡，就是去这个香港去开一张这个银行卡。这个银行卡对于这个中国人来迈出这个世界第一步，成为这个全球人是一个至关重要的一步。博主会在下一个视频给大家这个分享，因为我看我以前的除了这个去香港徒步的这个中银香港，还有这个汇丰万这个银行开户，我看大家也是非常感兴趣，这个播放量非常高，而且这个留言评论大家也说了一些自己的问题，博主也给大家解答了一下。确实我觉得这个海外这个金融确实是每个人应该这个成年人应该这个考虑的一个因素，也是必备的一个技能。包括我们的说完这个海外这个银行卡、香港银行卡，包括我们未来是港美股怎么给大家开户，包括你如何这个投资，包括这个加密货币，一步步让大家成为一个就是不受这个地理约束的一个数字游民，成为一个新时代的一个完全的一个人类。好，今天这个节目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就包含了过去的过往，还有这个未来的一个展望，以及这个频道未来2026年的一个走向。如果这个频道有帮助到你，欢迎这个点赞、订阅、支持。如果你有什么想法，你可以写到这个留言评论区。因为博主看这个号最近确实有点这个起死回生的一个意思，这个博主这个粉丝都3个月的持续卡在这个829个人了，但突然昨天一天就涨了7个粉丝，而且虽然这个播放量也不高啊，就我也这个非常好奇啊，但是也不知道大家这个到底对哪些这个内容比较感兴趣啊？大家也想看博主做哪些这个内容，可以写在这个留言评论区，我们一起讨论讨论。好，今天这个节目就到这里。2026年1月1号祝大家这个元旦快乐。博主在这里和大家一起在这个新的一年携手同行。再说一下，就是博主之前说的这个投资理财我觉得这个你确实应该买这个支付宝这个黄金 ETF 这个确实非常牛逼啊。博主在前天的一个小额亏损之后，现在昨天又迎来一波大额的一个涨幅。这确实人与人之间这个成见就像一个大山，这个投资人和不投资人的这个成见是非常根深蒂固。我记得我和这个领导去聊天说这个投资这个事情，他就说这个就相当于这个基金经理不负责对这个理财赚钱。其实我以前也是他一样的思想的人，但是这个身边这个人和事慢慢也在改变我的这个思想。人确实要这个投资，而且这个投不投资这个差距真的是巨大的。未来博主也会给大家分享一些有关自己投资的一个心得。愿早日屏幕面前的各位和粉丝，我们早日实现财富自由，而且蜕变一个全新的一个自我。好，今天这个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频道，欢迎这个点赞、评论、转发，欢迎订阅此频道。您的支持是我最大更新的动力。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